为什么猎豹不敢吼叫？猎豹是唯一不会咆哮的大猫，它的声带结构像家猫，只能发出啾啾鸟叫声。科学家记录到猎豹被抢食时发出的哀鸣频率和人类婴儿哭声完全一致。猎豹冲刺时身体在智慧，它3秒加速到110 km/h 的背后是玩命燃烧，大脑温度飙升到43摄氏度，超过就会脑死亡。视网膜承受12倍重力，战斗机飞行员极限是9倍。为什么动物园猎豹胖成球？野生猎豹每天狂奔20公里，但圈养后肌肉退化50%，骨骼密度下降30%，脂肪肝发病率超60%，因运动量骤减，刻板行为率100%，不停绕圈。